歡迎來到新興消息頻道，請訂閱頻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錯過當天最熱門的新聞。我們今天的時事通訊包括以下內容：離婚4年，38歲趙麗穎再次官宣，她和馮紹峰活出了2種截然相反的人生。我的天，你們絕對想不到，趙麗穎和馮紹峰離婚4年後，差距居然能拉到這麼大。前幾天，趙麗穎剛被拍到提着包，緩緩走過某個金碧輝煌的大廳，神態輕鬆，好像去參加什麼高端活動。而同一天，馮紹峰卻被拍到在南京寒冷的片場角落裡，穿着單薄戲服，疲憊地捏着眉心。這畫面也太鮮明了點。誰能想到4年前還是夫妻的2個人，現在的生活狀態簡直是一個天上一個地下。趙麗穎這幾年身價暴漲到42億，拿了飛天獎、金鷹獎，從流量小花成功轉型為實力派演員。而馮紹峰呢，雖然也有《日掛中天》這樣的作品入圍威尼斯電影節，但大家更關注的好像還是他和那個小一19歲女友的戀情。更讓人想不到的是，他們的孩子大部分時間居然是跟着馮紹峰生活的。趙麗穎主要負責工作賺錢，這可跟傳統的媽媽帶孩子，爸爸出去闖完全反過來了啊！每次馮紹峰被拍到帶孩子上繪畫班、逛科技館，網友們都會感嘆：這爸爸當得真稱職。雙引號。說實話，我一開始也不看好趙麗穎這種事業型女性的選擇，覺得她太冷酷了。但慢慢的我發現，人家不是不愛孩子，只是用另一種方式表達愛。每次兒子有鋼琴考級、學習活動，趙麗穎都會親自到場，工作和孩子兩不誤。再說回馮紹峰，你別看他現在好像沒那麼紅了，但人家活得也挺自在。該拍戲拍戲，該戀愛戀愛，時不時還被偶遇帶着兒子悠閒逛街。有網友說在商場碰到過他一個人背着兒子，臉上掛着笑，看起來挺滿足的。我突然覺得，婚姻這東西真的沒有標準答案，適合別人的不一定適合你。趙麗穎和馮紹峰就是最好的例子，他們分開後反而都找到了讓自己舒服的生活方式。說到趙麗穎的成長經歷，真的是從底層爬上來的。她出生在河北農村的一個普通家庭，中專畢業後做過銷售，發過傳單，在橫店跑了7年龍套。因為圓臉，曾經被斷言演不了主角，但他就是不服輸，硬是憑着《陸貞傳奇》打破了行業偏見。後來花千骨讓他成為一線花旦之否，更是把他推向了事業巔峰。離婚後，他不僅沒消沉，反而像開了掛一樣風吹半夏，幸福到萬家一步接一步爆款。張藝謀找他拍《第20條》時，他為了演好聾啞母親郝秀萍，在片場幾乎不說話，一直戴着耳塞找感覺。這種拼勁真的讓人佩服。張藝謀都誇他突破了自己的天花板。馮紹峰就完全不一樣了，他成長於上海的都市家庭，家境優渥，從小接受藝術熏陶，順利考入上海戲劇學院。他早期的角色多是風度翩翩的公子，宮裡的八阿哥讓他成為初代頂流。但馮紹峰好像一直沒那麼強的事業心，他曾在採訪中說過自己是玩夠了才結婚。出身優渥的他從未體會過生存焦慮，進娛樂圈更多是興趣使然。這種成長背景的差異，其實早就為他們的婚姻埋下了隱患。趙麗穎是那種劇本從不離手，時時刻刻都在背台詞的拼命三娘，而馮紹峰則更注重生活體驗，事業心遠不如前妻。聽說他們婚姻中最大的矛盾，除了事業和家庭的平衡問題，還有婆媳關係。馮紹峰的媽媽一直對這段婚姻不太看好，甚至曾經讓趙麗穎改名叫旺夫，還希望她退出娛樂圈，專心相夫教子。但趙麗穎怎麼可能答應？她在產後28天就復工了，
還公開抱怨半年來沒碰過家門鑰匙。這種獨立自主的精神，跟馮紹峰家那種女人應該在家的傳統觀念產生了強烈衝突。說實話，我挺能理解趙麗穎的。一個女人拼了這麼多年才在娛樂圈站穩腳跟，怎麼可能為了婚姻就放棄一切？更何況她是從農村摸爬滾打上來的，比誰都明白靠誰都不如靠自己的道理。馮紹峰雖然在節目中說過我真搞不懂我老婆為啥會選我，顯得有點柔情和依賴，但趙麗穎需要的是一個能和她並肩作戰的伴侶，而不是一個需要她照顧的大男孩。離婚後，趙麗穎的資源越來越好，不僅電視劇一部接一部，電影方面也開始與大導演合作。她成為了國際大牌紀梵希的全球彩妝代言人，時尚圈地位穩固。而馮紹峰則選擇了一條不同的路，他推掉高價綜藝邀約，潛入話劇舞台打磨演技，在《雷雨》中連演14場周平。他還主動接演小成本文藝片磨練演技。在《狼圖騰》拍攝期間，馮紹峰在內蒙古草原駐紮了8個月，每天接受騎馬訓練。這種沉澱和積累，讓他後來在《日掛中天》中的表演獲得了認可。有意思的是，馮紹峰的緋聞一直沒斷過，從倪妮到林允，再到2025年被拍到與27歲的女演員周琳加在一起，19歲的年齡差一度衝上熱搜。網友調侃說，馮紹峰的擇偶標準一直很統一，就是青春時尚。而趙麗穎雖然也有新戀情的傳聞，比如被曝與導演趙德胤交往，但她似乎更傾向於選擇顧家溫情的伴侶。這可能與她經歷過婚姻創傷有關，外在條件遠不如她時可靠重要。在消費觀念上，兩人的差異也很明顯。趙麗穎更常被拍到使用實用，有時甚至略顯過時的物品，對奢侈品的熱衷度不高。而馮紹峰則一直保持着更為精緻、考究的生活品味，從衣着到座駕，符合其一貫的都市精英形象。雖然生活方式和事業重心不同，但他們在育兒方面卻表現出了成熟的一面。趙麗穎和馮紹峰的錯峰帶娃方式被網友稱為離異家庭育兒榜樣。2025年4月，有媒體拍到馮紹峰獨自帶着兒子去醫院看病，全程緊緊牽着兒子的手，眼神中滿是關切。而趙麗穎雖然工作繁忙，但每次兒子有重要活動，她都會盡量到場。兩人雖然已離婚，但在育兒方面依舊默契十足，各自扮演着父母的角色，讓兒子感受到充足的安全感。這種冷靜和克制，與他們離婚時那份聲明中的體面一脈相承。從社交媒體上也能看出兩人性格的差異。趙麗穎的分享愈發生活化，偶爾是天空，偶爾是書籍，偶爾是孩子的一個背影。馮紹峰的動態則幾乎完全與工作角色相關，個人生活的痕跡極少。有人說趙麗穎是理性機器，但這種超強自律和邊界感讓她在同齡女星中殺出重圍。而馮紹峰則活得更加隨性，甚至帶着幾分玩心。如今趙麗穎身上始終帶着那種必須要闖出來的狠勁，即便在放緩腳步的今天，那份獨立依然是她最亮的底色。而馮紹峰身上則是一種從容前行的穩定感，他的世界似乎從未脫離過表演的引力。看着這對曾經的金童玉女如今走向不同的人生方向，我不禁想，或許離婚對他們來說並不是一件壞事。如果沒有分開，趙麗穎可能無法全身心投入事業，取得如今的成就，馮紹峰也可能無法按照自己的節奏生活，找到內心的平靜。在日掛中天的路演中，當被問及未來規劃時，馮紹峰只回答了一句：演員的本分是做好角色的刻刀。而趙麗穎則在一次頒獎禮上提到：我繼續跑。兩種人生，兩種選擇，沒有誰對誰錯，只有適合與否。